来三里屯一定不要错过这家澳门小吃。这家有着多年港澳米其林榜推荐的宝藏小店，最出名的就是黑椒烧鹅，蘸上汤汁儿，皮脆肉嫩又弹牙爽滑。烧鹅双坯里的瘦叉烧，肥瘦适中，玫瑰鸡鸡肉嫩滑，淡淡的醇香在口腔中无限回味。这么大一碗黯然销魂饭，厚厚的鸡蛋下藏着一层满满的肥瘦刚好的叉烧，这么多料才38元，好划算。脆爽的菜心儿，小姐姐们最是喜欢。心心念念的 BigMan 菠萝包也尝到了。如果还没解馋，再来上一份漏奶滑，好多人专门排队来吃。小熊冻柠茶呆萌，澳门第一菠萝冰里香草冰激凌，香甜细腻，想吃的小伙伴们抓紧冲呀！我找遍了整个国贸，都没有找到这么便宜好吃的冷锅串。这一罐20多根串串只需要不到50块钱。来这里吃饭点的最多的就是冷锅串串，这一盆就足够2个人吃了。锅底红油一直只用成都的原料，还有只要是成都人都爱吃的各种成都小吃，都是20、30一份，每一种小吃都是香辣入魂。4年都没有涨价的12块钱一份的馋嘴豆腐，在这吃冷锅串串，吃的就是好吃实惠。这样的宝藏小店可一定要来尝尝呀！